多进口就多啊，多不进口多吃点饭，爸爸交钱来的。谢谢。盘点九零后父母带娃名场面。我出来了，拜拜。不要上就不上，要学累了就睡觉啊。你真的？哎呀，学什么上不上的，不知道这位。小飞，你以后是考清华还是考北大呀？你每次都十点送我来上温习，我地瓜都考不上。可以考上，考地瓜也行。锁门了，给你上蛋糕吧，闻闻。啊！你坐着我脚了。来给爸爸打听。好，该我了。不听话就打。先吃点好吧，来。妈妈，你开心吗？开心呀。别逼我在最快乐的地方删你。小白兔。换一个，换一个。要听小燕子。上劲儿了，上。我这你不要懂哈。不是，我想问一下你们，他这个袖子为什么这么短啊？怎么这么妖娆啊？嗯？穿不上去了，怎么？你干嘛那样的？你不知道吗？你为什么不用我给你缝啊？你缝了一天就缝。为什么？谁招你这媳妇不得踏实？再说一句，你不想上学，信不信大耳光敲我？我不上学，我就是不上学。我爱上学，我超级喜欢上学。他的班上学，我爱上学。About to go down, swing around and round, and the night it's going down.
行了，我先走到这儿，走完了你再喝。行了，好吧，走完了。儿子，生日快乐，喜个宴吧。我希望明年生日大龙虾面有。